熊猫是动物园里的头号明星，可是动物园并非熊猫的家。熊猫真实的身份是自然界中的凶猛野兽，它们的家园是大自然的原始森林，它们应有的生活是遵循自然的法则历练成长，而非被驯化为人类的宠物。眼下科学家尝试让人工圈养的熊猫回归自然，重获自由的熊猫即将踏上归途。我们来到中国西南山地寻找故事的主人公，它还孕育在母亲身体之中。四川的森林云遮雾绕，竹林密布，熊猫时而近在咫尺，时而不见踪。我们在森林中坚守陪伴，讲述新生熊猫幼崽重返森林的独特旅程。这里是地处中国横断山脉的卧龙自然保护区。盛夏时节是大熊猫的产崽季，这只即将分娩的熊猫是我们主人公的妈妈，它有着与众不同的身份，它是被人类救助的野生熊猫。夜幕降临，熊猫妈妈开始分娩。主人公降生了，它是野生熊猫的后代，因此科学家对它寄予厚望，相信它能够继承母亲野外生存的本领。它将肩负重任，重返森林。中国西部的深山是野生熊猫最后的栖息地，但近些年人类的活动把野生熊猫原本连通的栖息地分割成了碎片，熊猫种群之间的婚配路径被阻断，孤立的小种群如果得不到外来基因的补充，再过100年就将趋于灭绝。将人工繁育的熊猫经过野化之后放归到孤立种群的所在地，是保护野生熊猫的重要手段。我们的主人公正是入选野化放归的熊猫。幼崽已经长出黑白相间的毛，但它还不能站立，母亲陪伴在它身边。熊猫母子生活在卧龙深山里的大熊猫野化区，这里与世隔绝。依山而建的野化区最高海拔超过3000米，面积比3个足球场还要大。野化区最大限度地保留了原始森林的自然环境。在放归之前的2年时间里，幼崽必须在这里跟随妈妈学会独立生存的技能，这关系到放归之后它能否在严苛的自然界中活下来。下雨了，熊猫妈妈却不见幼崽的身影。野化区边界的铁网是为了防范大型兽类进入野化区伤害幼崽，但这并不能完全确保幼崽的安全。幼崽最好时刻待在妈妈的身边。幼崽在这里，4个月大了，
它可以随处行走。它可能是在模仿母亲吃竹子，但小家伙还不会辨识竹子。这只是一片枯萎的灌木丛，干枯的枝条只能当作磨牙的工具。听见妈妈的声音，幼崽从灌木丛中出来。熊猫妈妈想要责备幼崽，不过很快她又把幼崽揽在怀里。孩子的力量日渐增长，妈妈便要适时地把生存技能传授给他。爬树是最重要的一堂课。在野外，熊猫上树有时是为了躲避危险的动物，更多时候是为了到树冠层沐浴更多的阳光，这有助于它们的成长。此刻，幼崽对学习新技能毫无兴趣。爬树是一门必修课，妈妈必须督促幼崽。熊猫锋利的爪子是爬树的利器，但幼崽还没有足够的力量和持久的耐力。妈妈在树下鼓励它。幼崽借助树杈形成的天然云梯继续往上攀爬，干得不错，它拥有足够的勇气，不愧是野生熊猫的后代。终于，幼崽爬到了树冠，它被远山的景色吸引住了。晨雾之间，它见到的是圈养的熊猫们一生都不会看到的美景。远处耸立的高山，才是熊猫真正的家。一旦学会爬树，幼崽便大部分时间都待在树上了。是妈妈在晃动树干，她提醒孩子，是该下树喝奶的时候了。可是幼崽还是不下来，它对攀爬兴致不减。总算玩够了，下到地面，它才不管妈妈是不是已经睡着，想喝奶的时候就一定要喝到。做妈妈的总要面对这些无奈，尽可能的纵容孩子吧，毕竟母子共度的时光也不过两年。幼崽大约在一岁半的时候断奶，从咀嚼竹叶开始，幼崽逐渐掌握独立采食的本领。之后它就将踏上重返森林的孤独旅程。
12月，大雪如约而至。熊猫黑白相间的外观，在雪天是最好的保护色。我们循着声音，才找到熊猫妈妈和幼崽。他们在雪地里玩耍。然而，高海拔地区持续的降雪，很快就给熊猫的行动带来不便。积雪更深了，熊猫妈妈开始敦促幼崽往低海拔迁移。下山的路还依稀可辨，如果再有迟缓，哪里是路，哪里是陡峭的山石，就不能分辨了。季节性的迁移是幼崽需要掌握的技能。3月，低海拔地区春天已经来临，人类在野外救助了一只受伤的野生公熊猫。野生成年熊猫在野外没有天敌，科学家推断，这只野生公熊猫是在与同类打斗时败下阵来，因为这个时节正值熊猫的交配季。野生公熊猫的鼻子被对手挖去了一半，这是一道永久的伤痕。野生熊猫的攻击力不可小视，在这个交配季，野化区的气氛也变得微妙而紧张。熊猫妈妈听到了野生熊猫发情时的呼号，清晨在野化区的铁网外果然出现了成年熊猫凌乱的掌印，甚至还有新鲜的粪便。野生熊猫果然来了。尽管有野化区铁网的保护，但熊猫母子还是放弃了低海拔相对轻松的采食环境。妈妈正带着孩子重新回到高海拔的积雪地带。积雪让熊猫行动困难，但至少可以远离野生公熊猫的骚扰。幼崽也爬上高大的冷山，它紧抱树干，自身的保护色加上山间的雾气，让它隐身在森林之中。4月，野化区最后的积雪融化了。熊猫妈妈继续教授生存的技能，把幼崽从树上拽下来，是练习它抗摔打的能力。掌击、撕咬、贴身扭打，这些是搏斗的技巧。妈妈知道，每一分努力都是孩子未来生存的资本。幼崽正在进步，唤醒野性不仅要持之以恒，也要和时间赛跑。1岁多的幼崽，体型已逐渐接近母亲。这是它发育最快的时候。
这天妈妈却有了反常的行为，她再三拒绝幼崽哺乳的诉求。接下来熊猫妈妈更是主动离开了幼崽。熊猫妈妈似乎有了发情的举动，它有可能引来野生公熊猫，这会威胁到幼崽的安全。既然它已经给幼崽断奶，最安全的办法是任由妈妈离开野化区，母子从此分别。接下来三天，风吹雨打，幼崽都待在树上，它忍受着饥饿。失去妈妈的护佑，他对周遭的一切心怀戒备。如果不能独立的生活，他也将转移出野化区，成为一只普通的圈养熊猫，直至死去。这只熊猫仅仅继承了母亲野生的血统，但它是否真的有能力肩负起复兴种群的使命？第四天，雨停了，幼崽终于有了动静，它谨慎下树。它选择采食就近的竹子，采食技巧还有些生疏，尚未发育完成的牙齿只能咬断细小的竹茎。它勉强填饱肚子，自然界中到处都是饥肠辘辘的猎食者。幼崽尚未成年，又孤身一人，它应当处处留心。有惊无险，但幼崽不会再将自己置于这样暴露的地方。它躲进密林，那里更适合隐藏，我们也很难见到它的踪影。距离卧龙400公里外的栗子坪自然保护区，是野生大熊猫孤立小种群所在地。为了提高这里大熊猫种群的遗传多样性，缓解近亲繁殖的压力，科学家决定将幼崽放归到栗子坪。不过要把幼崽运输到栗子坪，首先要在卧龙野化区将它抓捕。卧龙已是深秋时节，幼崽2岁了，熊猫的这个年纪相当于人类的少年时期，野化区已不能满足幼崽对空间的需求，是时候将它放归自然了。要是错过这个时候，恐怕幼崽一辈子都没有机会重返森林。工作人员穿上伪装服进入野化区，可是在这片广阔险峻的区域里，如何安全抓捕这只已经习惯独立生活的熊猫呢？熊猫对水源非常挑剔，它们喜好饮用流动的泉水。工作人员在水源处插上新鲜竹笋，如果竹笋对这只熊猫有足够的吸引力，那么就可以利用竹笋来引诱它。
三天后，工作人员发现竹笋被采食后留下的笋壳，这意味着幼崽对竹笋有兴趣。接下来的几天，为了最大限度地降低人类对幼崽的干扰，摄制组给工作人员配备穿戴录影机和红外相机，以代替摄影师记录下抓捕前的工作。幼崽形成了到固定地区采食竹笋的习惯，于是工作人员将食物的投放点慢慢引向预先安装好的抓捕笼。人类不在场的时候，抓捕笼上的红外相机记录到幼崽进入抓捕笼采食竹笋的行为。竹笋的诱惑无法抗拒，幼崽上钩了。抓捕当天，浓雾弥漫。工作人员在抓捕笼内投放好新鲜竹笋，随后便埋伏在周围。不出所料，幼崽现身了。它很可能已经嗅到了人类的气味。但它宁愿为眼前的竹笋冒一次风险。它进去了。幼崽还来不及反应，笼子就关上了。顾不得其他，眼下他脑子里只有竹笋。这才意识到处境不妙，工作人员给幼崽增添竹笋，希望它能够镇定一些。幼崽却冷不丁地发起攻击，好在有惊无险，只是刮破了手套。看来它真是野性十足。喂，领导，这。幼崽被引入转运笼，它离开了生活两年的野化区。这是幼崽出生后我们第一次零距离接触到它。科学家为它做放归前的体检，并更换跟踪监测用的项圈，人类留下它的掌印作为留念。这只与众不同的熊猫被赋予拯救野生种群的使命，让我们期待它不负众望，重返森林。